双眼皮吊顶装线形灯的4种高级做法。第1种，预买款线形灯，侧装在双眼皮吊顶6厘米处，表面压石膏板留3厘米错层。这样做的好处就是出光量大，既能照明又有氛围灯光，不仅提升了空间层次感，还百搭好看不藏灰。第2种，单边向上线形灯，装在吊顶边角处向上出光，灯光经过天花的2次反射，变得非常柔和舒适，不仅能让整个空间看着更空阔，还能提升视觉层高。第3种，仰角线形灯，装在双眼皮外侧转角处，45度向下发光，能把整个空间均匀照亮，简约美观。第4种，单边侧发光线形灯，整体下吊30公分，再用1层木工板、1层石膏板做双眼皮错层3公分，再把灯槽固定在2层上方，最后披腻子覆盖。晚上一开灯，2.6米的层高看着就像3米高，既有双眼皮又有回光槽效果，见光不见灯，墙壁也变得更有层次感。